我们要先说说美军其实现在因为看到解放军尤其是在海军方面的这个实力，那现在呢也说他们要加强他们的战备啊，还有他们的国防实力了。那但我要请教一下将军，美国国防部据说已经有最新的行动，要提案建造好几千艘，他没有说到底多少千艘但是就说是要打造致命的海上攻击无人艇要用蜂群战术的概念去操作，还说这可能就是阻止中国入侵台湾的关键。我就很好奇，先请教一下将军因为呢，之前我们听过有无人机，那现在还有无人艇其实都可以运用在作战或防卫，可是现在这个他讲要好几千艘，到底要怎么能够达标呢？请教一下。我认为这个东西它是个概念还没有变成构想，它只是个概念而已。因为概念的话要去想到各个的客观因素，在适不适合台澎防卫作战，适不适合海峡歼敌这个作战的模式，是因为我们在演习当中从来没有这个模式，因为我们从无人机是蜂群战术，对蜂群战术，那你这个海上的攻击无人艇，你会不会很大？你大就笨重，很容易被发现；你小，问题是台湾呢，台湾海象海峡海象经常不好。风大浪高，你这个小的五公吨啊，三公吨的，马上就翻了。你看上次你也知道那个潜舰潜舰，我要把最糟的情况讲出来，因为飞机看天气看气象，对，海军看海象，是啊，台湾是风大浪高，你这个像两个跟板山一样就翻掉了。你上次潜舰不三个官兵到现在为止还没找到，因为台湾的海象不好，那你这样子派这个小的出去，还没到达目标就翻掉了。因为这种无人艇绝对是小型的，你要小型轻巧的，对，你要轻巧，轻巧最怕浪。是，我们台湾那个浪跟涌很高，你这个季节非常不适合。你到了海军看那个船，那个大的船都还会这样子。我上过那个船，我去过到外岛那时候坐船军舰上去，那换句话说，你这个不能做什么无人机，蜂群战术，因为无人机快，就空中过来，它不受海象的影响。是，然后第二个，你可以饱和攻击，你无人机一多之后它的系统完全满载宕机。你太多了蜂群，然后就可以对它目标做攻击。那看来它不适合放在台海。这个因为攻击无人艇，以前我们知道日本在二次大战有没有神风特工队？有。那个飞机它自杀撞到航空母舰上去，跟你这个玉石俱焚它是这样子。那时候日本也有神风特工舰，50公吨载满了炸药，但是做出来了几十艘，一艘都没用到，因为它出去到20-30公里的时候没油了，然后笨顿重，人家就看到了，因为你这个目标非常显著，所以他的无人攻，我们讲到神风特工队，大家有口皆碑，人尽皆知，没有问题。但是他的神风特工舰从来没有成功过一次任务。你这个几千艘的无人攻击艇，会不会又重蹈了当初日本神风特工舰这一个任务都没有达成，会不会产生这个状况？我认为这个是个概念，都要想，因为一投资我们知道这个都不是小菜的，一投资都是几百亿那可能是要预算的话就比较容易，那不得了的钱，对，是不是？因为它还要导控，整个导控系统，你还有怎么控制系统、受控系统，你都要去攻击，还去模拟，而且是几，他讲是几千艘，那这就是几百亿就了，会不会造成排挤作用？我认为都要去考量那你是不是把这个钱拿去做？我认为还有两个可以做，刚刚讲的这个蜂群的无人机，另外一个我们讲到的。火箭炮，火箭炮，如果现在火箭炮如果精准定位，它到最后地形比对，那个军舰就上去了。你这个火箭炮可以改装，就是说我专门有个地形比对，对，这个是地形是军舰，对，军舰就去攻占。第三个，我认为是神箭炮弹，在乌克兰战场有用神箭炮。我们一般炮弹那么大一个7万块钱，成本就是7万块，神箭炮弹一枚200万，非常贵。但是神箭炮弹会导引，它一出去的时候一增程一导引之后命中目标，这个神箭炮弹。那个威力，那个重磅，那一个军舰被打到神箭炮弹，不得了。你可不可以用神箭炮弹无人优蜂群的无人机，可不可以？然后再按照火箭炮来饱和攻击。你这么说三个，我认为比这个还有用。你要挑最有用的，然后本小效高，事半功倍，对，再能够发挥战场效应，而不会受海象这种影响。你万一海象完了，最近海象。风大浪高，有时候几千艘都不能出动，出不去了。那这个时候很急啊！我这个时候都战况正紧急的时候，他通通不能出去，出去全翻船，你就怎么办？所以我认为要考量到整个战场的特性，再去决定战场的工具。是这次呢，有台湾的智库邀请到了美国的，也就是川普任内的国务院顾问余茂春先生来到这边演讲。
哎，结果他说什么？对于川普可能再度当选美国总统，大家可以放心，对美台关系还不会有什么影响。川普总统说话很直啊，但都有战略考量，而且他还强调说，因为他有很强的顾问群。我先请教一下汉廷啊，这个是不是有点是自吹自擂？因为要强调是说他背后有那个顾问群，其中就包括他在内，包括他自己。那首先呢，未来我会就请这种人来演讲，真的是非常遗憾。未来我也会建议国会当中的好朋友一定要严查，就是给这些什么台湾智库的福和会到底有没有拿到公务部门的预算，然后找公家的单位出钱，然后来找这个当代汉奸第一人余茂春，好，然后来到台湾来做这些反华而且又没什么靠谱也没什么营养的一些相关的演讲。为啥呢？就他不断的对中国大陆满怀恶意，然后呢对美国那投名状的拳拳之心啊，就绑架孟晚舟的主谋之一就是他。所以呢这个在过去给川普很多建议干嘛呢？就是要去打压中国大陆，但实际上呢反而让大家觉得川普时期根本是川建国，对吧？那因为呢反而让大陆蒸蒸日上。那第二个我们就来看他谈论的内容，他还是告诉大家，哎呀没关系啊，川普如果当选之后美国一样挺台湾。真的如此吗？在过去川普的受访，在去年前年媒体问他，到底如果两岸发生战争的时候，那你要不要派兵保卫台湾呢？那拜登是很明确的表达要保卫台湾，但是川普呢连表达都不愿意，他说这个我拒绝回答。而且呢他痛恨台湾，在他的认知当中，他认为就是台湾的台积电抢走了美国人的工作，所以他才会说台湾是笔尖啊，大陆是桌子啊，我们要用笔尖去戳大陆啊，要的话只会牺牲台湾，怎么会保卫台湾呢？而且川普当选之后很明显就是要走孤立主义的，干嘛？就是对外的这些军队啦、战士啊，能少开销就少开销，能回到美国本土就回美国本土。所以两岸如果发生战事，川普怎么可能会愿意要去援外呢？就连现在的乌克兰的战事或者是以色列的战事，共和党内部的民调或共和党的议员都已经不支持继续花钱了，那更何况是不如乌克兰不如以色列的台湾地位呢？所以第一个，余茂坤本人其实就是保具争议性的。第二个，他讲的话实际上也是不真实的，因为川普上来只有更多台湾被交易掉的机会，而没有获得更多保护的机会。你如果更深层次来看，好吧，那如果我们希望民进党希望能够跟美国交易啊，请求川普保护我，那么请问台湾还要再付出什么呢？台湾能付出的已经都付完了，台湾的筹码能给的都给光了，在蔡英文就已经败掉了，莱猪也开了，波音也买了，对吧？然后核实也吞了，台积电也搬过去了，你总不可能赖清德上任的时候再叫台积电然后再搬一次吧，那继续扩厂不可能啊，那你总不可能就是把其他的什么莱猪那个扩大千万倍也都不可能。所以未来即便川普这个生意人你要奢求要有什么交易的话，台湾已经没有更多的筹码，就算有交易那也是在盘剥百姓而已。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吃了两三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咯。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